欢迎收看新闻360，带您360度掌握时事焦点，我是主持人陈怡君，带您关心号称是最严教招的14天心智教育召集训练才刚落幕，近来是又出现了关于台湾兵役制度新的讨论，带您看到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调查，有高达将近八成的民众是认为现行四个月的军事训练役根本不合理，反观认为现行制度已经足够的只有14%。再来看到另一部分是针对如果把现行兵役延长为一年的看法，可以看到同样是有相当高的比例，也就是大约75%的人认为应该要把役期延长，而不同意的民众则是占少数，只有17%。面对国军义务役是否延长役期引发讨论，国防部长邱国正也在今天的立委质询上面回应，他说针对兵役是否延长，国防部已经编制了专案小组来进行研议，同时他也透露即便之后决议要延长兵役到一年，也会倾向用不修法的方式来推动达成。至于什么时候会拍板定案，邱国正早上原本是说今年会有结果，不过在下午的时候他又澄清无法保证时间点落在何时，但是会尽快提出办法然后公告。那么面对国际局势动荡引发民众的危机意识，开始反思国家的兵役制度是否足够完善，未来有没有可能全面恢复征兵制，而役男的军事训练期拉长到一年真的就是全民共识了吗？带你看我们的分析报道。近来国际局势动荡不安，我国现行兵役制度的改革问题也再次浮上台面。今日国防部长邱国正赴立院答询时，就被朝野立委问及国防部是否已做好相关规划。之前有传出的国安高层有提出，我们那个征兵制要延长一年，那国防部是不是有接到这个信息？我们就研拟了以后，有几个方案跟长官做报告。那我目前还在研拟的阶段。根据我国现行兵役法规定，常备兵役分为一年的现役、四个月的军事训练及后备役。不过现役制度目前并未施行，若是想延长军事训练役期，势必得要修法。但施行日期依照规定，需公告一年后才能推动。从邱国正部长今天在立法院答询的论调，大概可以研判说，国防部现阶段不想要去修兵役法，所以说我们可以初步研判。国军最后送到总统府或国安高层的建议内容，可能就会是一年役期，或者是维持现在的四个月军事训练役的役期。可是因为这中间还有非常多的变数，因为役期并不是单纯的寒假而已，它背后牵涉的范围非常的广。那假如说我们今天把役期又恢复到一年的话，还要去考虑说国家的整体经济发展，那役男的生涯规划、教育制度，还有育儿、还有扶老的议题，都要全部都纳入考量。另外一个最根本的关键就是说，我们招募这些役男，如果要把他们役期给延长的话，他们在战争爆发的时候要扮演什么角色？这些其实各界不管是国安高层、国防部，或者是包括经济或教育部，这些都要通盘的一起来做个思考。对于役期恢复为一年，朝野都抱持正面看法。不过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认为，若是想要有效提升国军战力，除了役期要加长，训练内容也应该变得更加扎实。当然这个因为一分战力一分训练嘛，一分训练一分战力，这个能够增加到一年，这是比较正向的嘛。因为从这次乌克兰战争来看，就自己的国家自己守，自己的国家自己保护，靠外力是不牢靠的。那大家有这个共识，当然是一个好现象。有哪些要配合的？就是我们要去做配套措施了。军事训练它的科目不要像以前的割草皮、漆油漆。这个刷地板、洗厕所，它要贴近于实战，要变成多专多能，要会操纵各种的武器了，而且要有一个合格认证，不然大家混着混就过去。我们当一年的兵，他有解放军一位战士，他大胜他多少？是60%还是80%，还是100%？我们到现在为止不敢去定这个标准，那你怎么样去抄敌胜敌呢？怎么样去保卫国家呢？你要比敌人更严苛，才能够战胜敌人呢、啊。除了提出具体建议，张延廷也对日前有专家指出现行四个月军事训练已足够的说法进行反驳。他的依据在哪里呢？那这样的话以色列是笨蛋呢、啊？以色列是当2年10个月的兵，女生是当2年的兵，那以色列当那么久是干嘛？那韩国也是笨蛋啊，韩国一般的男生要当1年10个月，律师跟医生要当2年4个月，这是韩国的标准。我们面对的敌人绝对没
以色列面对阿拉伯国家要强，南韩那么强大，面对的北韩，北韩跟中国比起来小老弟了啦，跟没得比了，他都还要去当两年的兵，我们太自大了不好吧，骄兵必败哦。张延廷也指出，面对中共武力不断扩张，疫情延长只是一个开端，想要更强力的防卫自我，整体军事改革都需要进行更通盘的检讨。记者黄信雅采访报道。面对延长兵役的议题，近来在 PTT 上面是出现了不少讨论文章。有网友就发文询问，台湾的兵役从三年、两年、一年再减少到现在的四个月，从来都是时间缩短，没有再增加的，这次却一次要从四个月增加到一年，反问难道不会影响到大学生毕业后的人生规划吗？对此有不少网友就说，已经当一年兵的人同样是经历过这个情况，认为影响应该是不大。还有人认为时间上应该要延长到三年才有足够的兵力，因为才当一年兵才刚进入状况就退伍了。此外也有人建议应该要先取消替代役的制度才对。面对乌俄战争还在持续，国内掀起对兵役制度的相关讨论，无论这次的民调在这样的特殊时期下面有没有受到大环境的影响而失真，其实都不是短时间就能够拍板定案的事情。后续如果要修法或是做出延长的计划，也还需要考虑到国防部训练的量能，同时经过完整的评估，才能在民意和现实情况中找到最佳的平衡点。如果您对这个议题有什么想法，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新闻360，下次再会。等一下，先别急着关掉，提醒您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锁定更多新闻议题。